教，教化风俗，人品端，身前孝子真价贵，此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，孝经孝文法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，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涕自然安，今在因孝不知孝，亲子之孝后悔难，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清心是孝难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孝容满面成亲言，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心隐丹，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友我孝受由天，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，孝顺传家孝四宝，孝性温和孝味甘，羊羔跪乳当知孝，乌鸦还哺孝亲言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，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事是根源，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障佛力超九天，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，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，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全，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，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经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缘挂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图，天下人鬼不安宁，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挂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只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光烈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
三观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鲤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顶随根，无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钦点红华显神通，可起少旗遮日月，佛顶灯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大救猿人香儿女，佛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道山羊弥勒尊，吾王赐令地下生，说胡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两遍得超生，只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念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空一空再空三空四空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十空手，爱祥提壶诵经为相文，弟子信士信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凯祥，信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愿会菩萨，愿会菩萨，愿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自所自导，自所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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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同学今晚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良师，各位浅显大德，晚安。谢谢凯翔大哥导读，也谢谢各位浅显们一起诵经回向哦，晚安。好，晚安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
哦，大感谢，家晚安。感谢坛主慈悲，感恩大家晚安，再见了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证，各位护领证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哦，领证真领证，哦，晚安。前贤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